贵人呢？难不做，他要不就是丢了，就是原丢的。哪里有个？它摇尾巴，它摇尾巴。它奶这个地方，它奶的底下也有。对。我想这是窗口。我叫他做个体检，华硕的，完全。2到3岁的样子。它有一些，它可能这种腹位前它自己剪的，也可能全程粗的，有可能是自己剪的。这种很有可能以前是看院子或者看厂的这种。然后他怎么把它就剪了是吧？
好好的牙齿一般剪得对吗？是吗？你看，伤口可以自己处理的，可以。可以自己处理了。嗯矫正一下。
看，这就是要打架了，他们放开绝对会打架。说呢？说呢？